为什么冬天电池会打折？下雪天要不要换雪地胎？开车去东北有啥注意事项？这是集满满的大干货，大家一定注意收藏。月初啊，我开着 ES7从合肥出发，一路经历了10几个城市，从零上5度一直开到了零下30多度，前后7000多公里开往漠河。首先第一条，要不要换雪地胎？太要了！最初呢，我还抱着侥幸心理，觉得浪费钱不换。结果去张家口找铁豆滑雪的时候，走了一条带冰雪的路，我差点给撞墙上了。然后呢，我直接网上买了一套雪地胎，寄到了沈阳的未来中心，之后就换的。换完之后简直太舒服了，完全不打滑呀。那为啥雪地胎不打滑呢？是因为使用了特殊的橡胶材料，胎面更软，纹路更深，胎面也更加的宽，所以呢抓地力比4级胎要好很多，也比防滑链更加好用。哇，真的，只要会下雪的地方，我建议大家都准备一套雪地胎。还有冬天电池为啥打折？一句话讲明白，锂电池内部的电解液低温时会变得粘稠，甚至凝固，最终会导致电流变小，这就是锂电池冬日带电不行的原理。那怎么解决啊？就目前的锂电池科技而言呢，没有很好的办法解决啊。但是有一种办法可以缓解，就是能源换能源，给电池加热。电动汽车稍微好点的都有电池加热功能。天气很冷的时候呢，开车提前打开加热功能，以消耗电能前提提升低温电池的续航，用10%换30%，虽然也亏，但挺划算的。真是，那你说电池永远都会怕冷吗？也不是，目前正在研发的固态电池以后就不会这么怕冷了，起码零下20到30度没啥问题。这么厉害？有空呢，我给你专门讲讲固态电池的发展。太好了。哎哥，那你这一次去东北有什么开车心得吗？首先呢，要讲我几个踩的雷。首先，很多人可能去东北都会想着换一个这个防冻的雨刮水，但是你也得换一个防冻的雨刮刷。我们这次的雨刮刷过了北京就被冻住了，整个北方行程一点作用没有。那你怎么刷的？我就是开段，然后停下之后拿纸擦的。哎呀，我真是无语了，我都。第二就是玻璃杯不要放在车里，会冻碎。还有瓶装水绝对不能放车里，不然直到开出东北，这瓶水都喝不成。我看网上说隐藏式门把手会被冻住。对啊。结果我们整个东北之行没有被冻住，而且我还做了个极端测试，晚上倒了水结冰也没冻住。所以呢，还是眼见为实啊，耳听为虚啊。第4个呢，就是充电一定要预热。我们开到黑龙江大庆之后呢，就没有换电站了，只能充电。第一次充电的时候我没有预热，结果充了3个多小时。正常的几个小时？正常的1个小时就充满了啊，所以很无奈。还真得预热。而且除了电池预热之外，你们一定要规划好这个充电的行程。我们在途中就发现了一个电动车没电了，然后我还下去帮他推了下车。尤其呢，一过零下25度，电池衰减的太快了。我们这趟到辽宁跟吉林的时候，差不多打了6折左右；到黑龙江呢，差不多就零下20到30度了，打了5折左右。尽量遇到一个充电站充满再去下一个，万一这个装坏了或者遇到意外情况，那就是拖车了。之后我想说一下，我们返程在嫩江的未来超充有一个枪，之前有人用完了，直接扔到雪里面，导致里面进了冰。正好有个坦克400来充电，没充成。我路过了好几个，他们用完之后没插进去，直接扔地上了。扔地上之后呢，这个雪插进去了，你说它化不了，用不了了就。我们现在这北方的充电资源本来就很少，我希望大家能用完之后都很爱惜它们，要不然这别人就受不了了。